什么？黏黏的。吸人啦！妈妈咪呀，吓死叔叔我了，可算安全了。人类，救命啊！隔壁出大事了！人命大瓜，已经降于罐头包100倍！吵死了！大晚上的能出什么事儿啊？不对，为什么我能听到你讲话？隔壁那个女网红，她出事了！大惊小怪，那个网红两脚兽能出什么事？肯定又在扭屁股跳舞。但你要出事了！疯了！我竟然能听到你们说话！铲屎的，我的加餐！好叔叔，你快说到底怎么了？就是隔壁的女网红被瞎洗了。可是她如果被害了，那她家里的事……你个臭鼠鼠，竟然骗人！第一，叔叔我呀不是臭老鼠，我叫芝芝。第二，我们鼠鼠不会撒谎。可是你看，他明明好好的。今天真是倒8辈子血霉了，本猫一口罐头没吃上，还要跟着铲屎的一起挨刀。喂，我要报警！陆队，死状太诡异了，这凶手心理素质太可怕了。凶手作案后故意把尸体摆在窗前，还播放了音乐。他要么是在欣赏自己的杰作，要么他是在盯着什么人。邋遢的耗子，那可是我睡觉的地方。你懂什么？这叫压惊。叔叔我啊，今天受了太多惊吓。芝芝，你仔细回想一下，你爬进他家找吃的时候，有没有听到什么特别的声音？比如挣扎声、呼救声？没有呼救声哦。那个大块头男人动作很快，就听到咔嗒一声，像是打火机，又像是金属扣锁紧的声音。然后就是那个两脚兽倒在地上的闷响。没有呼救，一击致命。没有脱栅造成的撕裂伤，凶器是一根极细、韧性极强的金属丝。哦吼，做起老本行了。最关键的是尸体的状态，他倒下的时候，四肢关节非常柔软，完全像个断线的木偶。这意味着凶手对人体结构非常了解，尸僵通常在死后1到3小时开始出现，他完全没有尸僵的痕象。再结合芝芝去偷吃饼干的时间，以及我报警的时间差，死亡时间绝对不超过半小时。叔叔听不懂，什么意思？如果死亡时间不超过半小时，那么凶手可能还没走远，就是说，凶手极有可能还没离开这栋大楼。而根据犯罪心理学，凶手一定会回到自己的作案现场，目的有2个，其一是欣赏自己的杰作，其二，扫清潜在威胁。刚刚他看见你了吗？是刑侦大队，陆征，是你报的警。原来是执法同志，吓死我了！对，是我报的警。陆执法，这是我整理的线索。凶手作案时间在半小时内，作案工具是带有金属扣的特制绞杀锁或者钢琴线，死者没有挣扎，是一击致命。还有，凶手杀人后大概率没走，肯定还藏在这栋楼里。这位小姐，从你报警到现在，我们警方才刚刚抵达现场，你甚至连案发现场的门都没进过。你为什么会知道这么多？连创元细节和尸僵程度都一清二楚。
愚蠢的女人，这就叫不打自招。完了完了，晴姐要把我们供出去了吗？你们老鼠就是脑容量太小，她说出去的话，人家不得把她当疯子。看来你对案情很了解，麻烦跟我走一趟吧。苏小姐，这边走，陆队在审讯室等你。执法同志，我是良好市民，报案有功，怎么还带我去审讯室啊？去接待室不行吗？陆队的吩咐，请配合。苏晴，26岁，目前无业，社交记录极其简单，每天的生活轨迹就是公寓楼下便利店外卖站，对吧？对，热心肠好市民。热心肠的宅女会在暴雨雷电交加的夜晚，隔着10几米的悬空距离，精准判断出死者处于淋湿间状态，创元整齐，无拖拽撕裂伤，特制带有金属扣的绞杀锁。苏小姐，这不是普通市民会用的词汇，这是极其专业的法医学术语。那是……你甚至推断出凶手在一击致命后没有立刻离开，从接警到出警，我们用了15分钟，而你给出这份报告是在开门见到我的那一瞬间，这说明你在报警前就已经在脑海中完成了现场重建。苏晴，你最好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你和死者是什么关系？你为什么会知道这么多？你到底是目击者，还是参与者？搞什么？热心市民变杀人犯了！完蛋了，职业病犯了，撞过头了，这下被当成嫌疑人了。我总不能说是一只看了现场直播的老鼠告诉我的吧？我也不能告诉你，我曾经是一个签了身份保密协议的法医。行了，小陆，大半夜的，别把小姑娘吓坏了。我是刑侦大队的吴建国，真是不好意思，小陆这孩子办案一向较真，此事事关重大，请你见谅。警民一家亲嘛，我特别理解陆队长的敬业精神。那既然我能交代的都说完了，我就先回家了。吴队，她身上有太多疑点了，这个女人不简单。我知道她可疑，但是我们并没有实质性证据，没有合法理由强行扣留一个没有任何犯罪前科的公民。安排人手监视她，如果她当真是共犯，迟早会露出马脚。明白了，我亲自去。小姑娘，里面死人了，你还敢进去啊？我家有个祖宗还在屋里等着我呢，我要是不回去，非得把我家拆了。听说这是个连环杀人案，谁检举凶手能获得50万呢？这么凶残的凶手，谁敢去举报？万一有团伙呢？这钱有命挣没命花呀！50万？不，你冷静，再多管闲事，要么被当作共犯，要么只会被抓进精神病院。更何况芝芝已经没有更多线索能提供了，你知道的也就这些了。好饱啊！真是过年了，死人的血虽然不太新鲜，但终于饱餐一顿了。怎么连蚊子说话我都能听见？这50万活该让我赚吗？50万，我来了！来吧，为了50万，信我吧，就当无用献血了。哎呦喂，哪来的傻缺送外卖？我都快撑死了。不过这味道，年轻女人的血香绵可口，比昨晚那顿强多了。蚊子大哥，你这肚子都快撑爆了，昨晚吃大餐啦？陷阱！你别跑！既然喝了我的血，就得回答我的问题。昨晚这片楼里有个女的，血都凉了，一点都不好喝。后来又来了个男的，那血里全是劣质酒精和烟油味儿，辣嗓子，喝得我到现在还在上头，飞都飞不稳。那你知道那个满身烟酒味的男人后来去哪儿了吗？好喝。
你问那个酒鬼，他一直挂在阳台外的空调机上，最后一次见他，好像往隔壁爬了。隔壁？对呀，就是那个养了一只肥黑猫的屋子。那猫臭死了，一身的猫毛，我每次都无从下口。养着一只肥黑猫的屋子，那不就是我家吗？没钱！煤球老大，不知道我们能否活着走出去。闭上你的仓鼠嘴，再吵吵，不用他动手，我先把你吃了。可是老大，他的血好臭啊，比你3天没埋的粑粑还要臭。他为什么要在这儿走来走去？他是不是在找我们？找你个头！你身上有几两肉，够人家塞牙缝的吗？他停下来了，他发现我们了。老大，你一会儿先上，你用爪子挠他的脸，我趁机咬他的脚趾头，咱们跟他拼了！安静点儿。他在翻茶几上的东西。吓死宝宝鼠了，等晴姐回来就能把这个坏蛋赶跑了。谁要那个愚蠢的两脚兽保护？平时连开个罐头都能划破手指，他回来有什么用？老大，你是在担心他吧？其实你很在乎他吧？闭嘴！煤球，你可千万别出事！不好！煤球，我的好大儿，你没事真是太好了，吓死妈妈了！还知道带个帮手，不算太蠢。安全，房间里没有人，不过有翻找的痕迹。窗户是开着的，应该是顺着管道逃跑了。喂，110吗？我在案发现场隔壁，凶手现在就在我家里，快来人啊！苏小姐，陆队，怎么了？案发大楼已经被完全封锁，你一直待在楼下的警戒线外围，而我的同事还在5楼案发现场进行勘查，并没有察觉得到隔壁的异常。那么，请你解释一下，隔着1层楼和几十米的警戒线，你是如何未卜先知，精准断定凶手不仅没跑，而且正藏在你家里的？总不能说是一只胖蚊子连夜飞来告诉我，杀人犯正在我家逛街吧？陆队，我坦白，案发当晚我在阳台隐约看见了凶手的影子，我怕他来找我灭口，刚才又担心我家猫，脑子一热就跑上来了。我好害怕。为了只猫连命都不要了，我会加派人手在小区布控，这段时间锁好门窗，有事随时打给我。谢谢陆队。吓死本鼠了！那个两脚人的鞋子好臭好臭，差点把我熏晕过去。喵，本喵证明，那家伙不仅脚臭，还穷得连双好鞋都买不起。看来那晚在阳台真的被他察觉了，居然直接找上门来灭口。喵，铲屎的，那个臭脚男刚才好像在你桌子上留了点东西。他果然盯上我了。
鞋底的花纹边缘磨损严重，体重大概在75公斤左右。晴姐，你拿着个小镊子夹空气干嘛呢？这叫微料物证。煤球，来，发挥一下你的优势，闻闻这个味道，帮我记住它。我们去追踪那个变态。哼，喵！铲屎的，你是不是对本喵的物种有什么误解？什么意思？本喵高贵的鼻腔是用来闻着生化武器的，你把我当什么了？楼下那群吐着舌头捡飞盘的傻狗吗？引兵千日，用在一时，白给你开那么多高级罐头了。唉，等等，狗？对啊，论嗅觉，专业的还得是狗。铲屎的，你要干什么？借用一下，破了案给你买一箱。狗狗们，乖狗狗们，快来吃罐头啦！人类，你懂不懂规矩？这里是我们的地盘，没有火腿就赶紧滚，不然别怪我的兄弟们不客气。汪，你这是什么意思？糖衣炮弹对我们这些见过世面的狗是没有用的。刀疤哥，明狗不说暗话，我想请你帮个忙。说吧，你想咬谁？只要不是穿制服的保安，我都敢下嘴。不咬人，找人。帮我记住这个味道，顺着它找到这个人去过哪里，留下了什么。哇，好浓的血腥味和下水道的臭味，这活可不轻松。先付定金，找到了这样的罐头，你和你的兄弟们连吃3天。兄弟们，开饭！吃饱了干活！就是这里，那个臭味就是从这里断掉的。果然是他。冷静，冷静下来。高韧性尼龙线，网红脖子上那道极细但力量极大的致命勒痕。凶器不是刀，凶手是利用滑轮的杠杆原理，在远距离完成了绞杀。难怪现场找不到任何挣扎的痕迹。人类，你要找的破烂就是这个，那说好的3天罐头。放心，少不了你们的。不过，刀疤哥，我还需要你帮我送个快递。陆征，这么关键的线索，我就当送给你的一份大礼了。能不能接住，就看你的本事。陆队，排查了3天了，凶器死活找不到，这案子简直是个死胡同。这凶手总不能是用意念杀人吧？没有完美的犯罪，只有没找到的线索。继续查监控。我就不信！陆队，你看那边，咱们局里什么时候成立了改版警犬队？他们是来报案的。就是他，兄弟们，扔了就撤！陆队，这算什么？流浪狗劫富济民，还是黑帮挑衅？少废话，拿个树枝来。
医，这难道是？马上送去法医科加急比对 DNA， 快！太离奇了，这证据是谁送来的呢？难道是？铲屎的！你居然拿本庙的罐罐去喂那些土狗！你没有心！行了，煤球，格局打开。人家刀疤哥今天可是立了大功的。晴姐威武，晴姐天下第一聪明，居然能想到让狗去送快递。那警察肯定想破脑袋都不知道是谁干的。那是，你也不看看你晴姐以前是干什么的？法医科一枝花，哼，逻辑推理天花板好吗？怎么是他？林局长，您怎么突然过来了？快请进。几年不见，你的演技倒是越来越好了。这老太太气场太吓人，铲屎的，你自求多福吧。晴姐摊上大事了。不用跟我装普通市民，警局关键证据是你找到的吧？现在还兼职帮忙查线索？林局长，我就是单纯热心群众而已。凶手反侦查能力极强，很难抓。你是顶尖天才，我想请你暗中协助办案。我说过，我早就不是法医了，这辈子再也不会碰解剖刀。警方破不了案子，凭什么来找我一个普通人？又有热闹看喽！苏晴，3年了，那件事你还是放不下吗？放下？你让我怎么放下？我只要一闭上眼睛，满脑子都是师傅倒在血泊里的样子。他身上足足有17刀，17刀啊！师傅，我都说了，按照我的心理侧写，嫌疑人一定会现场销毁证据。你们按照常规流程走太慢了，我已经到他老巢了，等我的好消息。走，小晴，快走！如果不是我心高气傲，如果不是我非要逞强一个人去现场，师傅根本不会死，是我害死了他。我不配再穿上那身制服，不配拿解剖刀。老张的死是我们整个警局的痛，但他用命保下你，不是为了让你就此堕落。这是我给你特批的，你不需要每天去局里打卡，不需要暴露在大众视野下，甚至不用跟陆征他们当面交接，你可以继续用你现在的方式，在暗处协助调查。网红案的凶手留下了带有挑衅意味的解剖刀，手法极其专业。我怀疑这可能和当年杀害你师傅的那个组织有关。苏晴，想不想为你师傅报仇？想不想再一次证明你自己？别哭了，你闻起来苦苦的。师傅，您看着，我不会再逃避了。虽然找到了凶器，但是还是不知道杀人梦姬并不像无差别杀人，我还是得去犯罪现场看一看。但是没有钥匙，怎么进去呢？芝芝啊，平时姐姐对你不错吧？现在是你报恩的时候了。你想干嘛？我这个老旧的小区门都年久失修，我想让你从门缝钻进去，从里面把门框边缘的木头啃烂，帮我把门打开。你疯了吗？我一只老鼠，门牙啃断了也啃不完啊！我一个人不行，但我可以摇人，不，摇鼠，那是另外的价格。那你要多少？只要报酬给够，整个南城区的下水道都是我兄弟。走，我们去集结你的鼠鼠大军。兄弟，
这就是你说的大金主，懂不懂规矩？这只是定金，帮我啃开一扇门，事成之后，这种薯片一人一包，口味任选。小的们，亮牙，干活啦！目标：门锁内部的木质卡桥。开始行动。加油加油！鼠鼠特工队，啃完这一单，我给你们买1整箱原味薯片，不，买奶酪，进口大奶酪。晴姐，我的朋友们靠谱吧？哼，干得漂亮！撤吧，报酬明天晚上放小区南门垃圾桶后面。不对劲，尸体明明已经被警方带走，现场怎么还会有这么重的尸臭？难道这屋子里还有警方没有发现的东西？晴姐，好臭啊！我不行了，叔叔快要阵亡了，我能不能先溜啊？这股恶臭应该就是从那里散发出来的。警方肯定搜查过这里，但排风扇管道狭窄，而且这种老式公寓，管道里死个老鼠发臭太正常了，很容易被忽略。养兵千日，用鼠一时。我不去，打死鼠也不去！不行，里面肯定有我远房亲戚的尸体。去吧，出来给你加餐。开始的，俺找到了，是一个塑料袋，好重！快推下来！这种东西连我道上混的兄弟都不吃。是谁啊？太恶心了吧！是谁把东西藏在这里？他知道自己被盯上了，也知道对方有极强的反侦查能力。用垃圾包裹 U 盘塞进排风扇，不仅能用垃圾的臭味掩人视目，让杀手恶心不愿意侦查，还能在死后用这股异常的臭味引起警方的注意。他是在用这种方式向外界递交他的遗言。这是什么奇怪的味道？这什么啊？黏糊糊的，一股怪味儿。哼，邋遢的女人，看来跟臭老鼠待久了，都要被同化了。才没有，本鼠也是很爱干净的。网红的防范意识很强，还设了双重加密。不过法医科的电脑题材可不是白叫的。如果有人看到这段视频，说明我已经没了。爱我的人肯定是榜一大哥派来的。我前天去参加他的私人游艇派对，无意中看到他电脑里的账本和一段监控录像。他根本不是怎么做进出口贸易的正经商人，他背后是一个极其庞大的地下洗钱和器官走私网络。我偷偷拷下了一部分资料，他发现我了。这2天一直有人在楼下盯我的梢，我要把这东西交给警察。来不及了，他们来了！榜一大哥，真实身份是……该死！关键信息在保存的时候，因为物理震动损坏了。
找死！该死 ，IP 地址被彻底抹除了，根本查不到。晴姐，失败了吗？算不上完全失败，但线索确实在这里断了。这件事从一开始就透着诡异，但是根据我的直觉判断，这个杀手和榜一大哥肯定不是同一个人。也不知道陆征那个木头脑袋有没有根据我提供的那份证据抓到那个杀手。现在破局的关键，可能就在那个杀手身上。这可是花了我大价钱买的，便宜你们这些小家伙了。Hello， 啊！完蛋了，跑不掉了！哎呀哎呀，别怕别怕，小家伙，别跑呀，我没有恶意的。你好呀。这就对了嘛，小蚂蚁，我想请你帮个忙。那是执法大队的办公室，里面有个看起来很凶的人，整天皱着眉头的叔叔。我想请你们进去，帮我听听看，他们最近有没有在讨论关于华伦鱼线，或者隔壁邻居被杀的事情。可是他们看到我，会把我一脚踩死的。不用你做什么危险的事情，只要散布在墙角、桌子底下，听到这些关键词，就回来告诉我。事成之后，比这更好吃的进口大奶酪管够。从来没有人愿意给小蚂蚁准备好吃的，小蚂蚁愿意为人冒险一次。完了完了，都进去40分钟了，该不会被保洁阿姨当垃圾扫走了吧？小家伙，你终于出来了，情况怎么样？吓死本蚁了！你们人类的鞋底简直像移动的大山，我差点就被一双皮鞋踩扁了。没事了，没事了。快告诉我，去那个凶巴巴的人桌子底下了吗？去了去了，那个男人脾气很暴躁，他把几张照片狠狠摔在桌子上。他还说什么了吗？你慢慢想，一定要完完整整的告诉给我，一定要想起他的原话。他说清理的太干净了，这是个极其狡猾的反侦查高手，凶器上没有留下任何指纹和 DNA 痕迹，一点都没有。没有，那些人都在叹气，说现在的排查工作非常困难，完全找不到嫌疑人的方向。慢着慢着，不能踩啊！苏小姐，这还没过年，你这是在行什么大礼？陆队长，好巧啊，你也来散步？你在这儿干嘛？我是来散步的。你看今天天气多好，阳光明媚，万里无云。我刚好路过这一片，就顺便在这附近散散步，呼吸一下新鲜空气。哦，散步。最近来我们警局附近散步的生物还真不少，前2天还来了一群流浪狗，大清早蹲在门口，赶都赶不走。陆队长，你这话说的，这骂的就有点难听了吧？指桑骂槐说谁是狗呢？
我没空跟你在这玩文字游戏。这附近最近案子多，不安全。没事，赶紧回家。哎，等等，陆队长，那个关于隔壁那个案子有进展了吗？这属于警方机密，就随便透露一点点嘛，比如抓到那个杀人的变态了吗？无可奉告，这不是你该打听的，管好你自己。好险，差点被当成可疑分子盘问。这位陆队长真是属猎犬的，鼻子太灵了。小家伙，你都听到了吧？看来警方那边的线索，我们是一点也摸不到了，彻底断了。算了，不想了。谢谢你今天帮我跑这一趟，冒着被踩扁的风险潜进去。赶紧回巢穴吧，下次小心点儿，别再遇到大脚怪了。谢谢你刚才救了我，如果没有你扑过来挡住，我已经被那只大脚踩碎了。举手之劳，你快回去吧。等等，我们或许可以帮你。帮我？你们怎么帮？我刚才在那个警察的桌子上看到了很重要的东西，好多好多，我都记在脑子里了。你看到了什么？我看到纸上画着人脸，那个警察举着画像，逐个给所有人看。模拟画像，熬了这么久，画像终于出来了。那人面相特别凶，我看得一清二楚。他下巴这儿长了一颗特别大的黑痣，下巴有星痣，天助我也！可江城这么大，几百万人口，我孤身一人，到底该去哪儿找这个下巴带痣的男人？你从来都不是一个人。我能发动全城的蚂蚁兄弟，就靠你们！人类钻不进的下水道、废弃工厂的夹缝、堆满垃圾的角落，我们都能去。只要那个男人还在江城，我们一定能找到他的踪迹。煤球，停！找到了，是不是找到了？找到了，找到了！城北郊区的废弃汽修厂，兄弟们亲眼看到那个下巴带痣的男人就在里面，他正把一捆一捆的钞票往包里塞，看样子马上就要逃跑啦！苏晴，大半夜的，你最好有要紧事。陆大队长，别废话，城北红星汽修厂带痣的男人就在这里，他在收拾东西，马上要跑。藏好，我马上过来。我在厂房门外，我看到他提着一个黑色的旅行袋走出来了。苏晴，你疯了吗？那个嫌疑人极度危险，反侦查和格斗能力都是顶级的。你一个市民去凑什么热闹？我命令你立刻退回到你的车里，锁好车门，绝对不要独自行动，听懂没有？我现在就赶过来。来不及了，他要开车跑了。苏晴，我让你别动，不许去！站在原地等我。苏晴，我让你别动，不许去，站在原地等我。不要！苏晴，回话。苏晴，对不起，
这次我不能再等了。小家伙，再帮我一次。人，你需要我帮你什么？发动你的兄弟们，把你们沿路看到的流浪猫狗老鼠全给我叫来，拖住他，等陆征他们来。动手！砸他右边！黑老大，你没事吧？还死不了。既然答应了小蚂蚁，就得给他把事儿办好。我们可是很讲江湖道义的。你就是那个总在背后搞小动作的人，胆子不小，可惜命不够长。下辈子别多管闲事。治安署，放下武器！回去再跟你算账，多好。绝对不会让同样的事情发生第二次，绝不！小蚂蚁，去咬他的手腕。猫狗兄弟，准备配合。这单做完了，以后你们吃喝都归我管。这是怎么回事？什么东西？滚开啊！给老娘去死吧！情姐给信号了，我们撤！你还真是不断能给人惊喜。50万奖金，少1分都不行！晴姐，晴姐，今天有新货吗？上次那个黑猪醉罐头，兄弟们吃了都说好。吃，就知道吃。50万的奖金，一半都拿来交这套带院子房子的首付了，另一半全用来给你们这帮祖宗改善伙食了。我现在是最大的动物改帮帮主了吧？汪，晴姐放心，以后这片街区有什么需要的，你一声令下，兄弟们绝对给你办好。铲屎的，大清早的，你在这唉声叹气什么？这案子结得太憋屈了。啊，那个下巴有黑痣的坏蛋不是被抓起来了吗？陆队长还受了嘉奖呢。抓是抓了，可是他在审讯室里交代，但他只是个拿钱办事的职业杀手，雇佣他的人是通过暗网联系的，他根本不知道幕后黑手是谁。
我以为能顺藤摸瓜找到害死师傅的幕后真凶，结果，线索又彻底断了。哼，你已经很努力了，说不定哪天那些下水道的臭老鼠会给你带来好消息。喂，老大，不要拿我们鼠鼠打比方好不好？谁啊？大清早的，奇怪没人，恶作剧吗？这盒子里有很浓的铁锈味。铁锈味儿，那是干渴的血迹的味道。师傅的工牌。既然你们想玩，那我就陪你们玩到底。喵的，这帮藏在暗处的老鼠真是越来越嚣张了。铲屎的，你打算告诉那个黑脸警察吗？市局说了，我只有暗中调查的权限，现在不能告诉任何人。喂，夏夏，怎么了？晴晴，你最近这大半个月跟人间蒸发了一样。我不管，我最近经历了太多事，压力太大了。我预定了城郊新开的半山温泉山庄 VVIP 套房，你必须陪我去散散心。大姐，我最近忙着搬家呢，哪有空去泡什么温泉啊？不行，你必须来。刚好我把赵凯也带上，你们还没正式见过面呢。他可是我好不容易钓到的金龟婿，你得帮我好好把把关。行吧，行吧，不过我得把煤球带上。没问题，山庄是宠物很友好的，那就这么说定了。下午我让赵凯开车去接你。晴晴，想死你了！行了行了，累死我了。来，隆重介绍一下，这是我未婚夫赵凯。赵凯，这就是我跟你提过无数次的闺蜜苏晴。苏小姐，久仰大名，夏夏经常说你非常聪明，今天一见，果然气质出众。赵先生客气了。喵，这个两脚兽身上喷了3种不同的香水，前调还混着别的女人的脂粉味，熏死本喵了。渣男，恶心，呸呸呸！就是，鸟哥你说的对，昨天晚上那个戴眼镜的男两脚兽就在那边的假山后面，抱着一个穿红裙子的母两脚兽啃来啃去，啃得我汉堡都吃不下去了。今天他又换了一个，那个傻白甜还挽着他的手叫亲爱的。人类真复杂。你们说的戴眼镜的男两脚是不是刚才在大堂里那个穿灰色西装的？妈呀，这个母两脚兽能听懂我们说话？对，就是他，化成灰我也认得。他还嫌我吵，还想拿石头砸我。今晚他还要再去见另一个两脚兽呢。喵，看来你那个傻白甜闺蜜头顶上已经可以放羊了。好你个赵凯，骗到我闺蜜头上来了。没证据，夏夏肯定不信。今晚老娘就让你原形毕露。快去吧，靠你了！把保洁阿姨那张黑色的万能房卡顺出来，回去给你加2个金枪鱼罐头。拿去，本喵这身手不去当特工真是屈才了。干得漂亮！走，去抓渣男的现行。
已经铲屎的，别往前走了，地上全是血。赵凯死了。一刀毙命，切口非常平滑，尸温没散。凶手刚走没多久。喵！铲屎的，这窗户有问题，有陌生的气味。落地窗是从里面反锁的，严丝合缝，是一个标准的密室。半山温泉山庄的地质是黑土，这种红粘土只有在后山的施工区才有。凶手是用绳索从上面悬吊下来作案，然后利用机关反锁了窗户。凶手故意创造了一个密室，这是为了引我入局。必须马上离开。晴晴，这么晚了，你为什么会在我未婚夫的房间？赵凯！夏夏，你先别激动，你听我说，他已经……别碰我！父亲，你为什么会在这里？赵凯到底怎么了？夏夏，我是来找他出轨证据的。他背着你乱搞，我怕你受伤，所以想先查清楚。但我进来的时候，他就已经死了。出轨？你今天才第一次见他，你怎么可能知道他出轨？还有，你为什么会深夜出现在他的房间里李素晴？你要怎么解释？我总不能说是煤球从员工休息室偷出来的吧？这种话也太荒谬了。治安署都不许动，把手举起来！苏晴，怎么是你？陆队，前台刚才接到匿名电话，说这间房有惨叫声，还非常清楚地描述了嫌疑人的服装，而且是用偷来的万能房卡潜入的，跟他完全对上了。苏晴，你现在是赵凯被杀案的第一嫌疑人。我明白。小王，带回局里。老实待着，等我。陆征，人不是我杀的，无论现场看起来多么天衣无缝，假的永远真不了。苏晴，匿名举报万能房卡，加上死者死亡时只有你在现场，连你朋友都亲眼看见了，证据确凿，你还狡辩什么？王征，死者是被一刀切断颈动脉，这种装口会造成大面积喷溅红色液体。如果我是凶手，在那么近的距离下，我身上这件衣服早就被红色液湿透了。你看看我，身上有一滴喷溅状红色液体迹吗？那是你手法快，躲开了。而且那是密室，门窗反锁，不是你还能是鬼？密室是假的。你们勘察现场的时候，难道没发现窗户底部极前相微的尼龙绳摩擦痕迹，以及窗台地毯上那一小块红粘土吗？红粘土。半山温泉的土质是黑土，只有后山2期施工区才有红凝土。凶手是用绳索从楼顶或上层悬吊作案，然后利用机关在外面反锁了窗户。现在去查后山施工区和天台，或许还能找到凶手处理作案工具的痕迹。即便你这么说，也无法洗清你的嫌疑。我知道我现在的嫌疑最大，
但是带我去现场。如果我找不到指向真凶的证据，我心甘情愿接受制裁。你一个嫌疑人还想……吴队，您来了。48小时找出关键线索，不然后果你是清楚的。谢谢。吴队，这是上面的指示，照做。苏晴，你到底是什么人？陆队，这大半夜的跑着野坟地一样的后山来干嘛？还蹲下了。等等，他在干什么？美女姐姐，你身上有很好闻的自然气息耶。想问你一件事哦，大概几个小时前，有没有一个奇怪的人踩着沉重的脚步来到这里，埋过什么东西？有个好大只的双脚兽，脚步重死了，差点踩扁我三姨。就在前面那一丛野草底下挖了个坑，埋了一个香喷喷又带点铁锈味的东西。谢谢你们。我操，陆队，你看见了吗？他在跟空气说话，还在笑。别胡说，他绝对不是普通人。吴队对他那么恭敬，陆队，你说他不会是上面那个神秘异能部门的吧？玄学破案，还是能看见咱们看不见的东西。搞定，那边好像有人。陆队，他是不是发现我们了？不应该啊！别紧张的，我们离得这么远，就在暗处，不可能。人呢？哎，刚还在那儿拔草呢，这么大个活人，怎么一眨眼就没影了？难道真会遁地术？你们是在找我吗？妈耶！大仙饶命！饶命！我上有老下有狗，连女孩子的手都还没牵过，我就是个打工的，冤有头债有主，您要索命找我们陆队和杨其中扛造啊！闭嘴！丢不丢人？行了，别嚎了，给你们的。这是凶器，这么短的时间，连警犬都未必能找到，你到底是怎么做到的？这你就别管了，带回去查查指纹和皮屑 DNA， 应该能给你们省不少事。吓死我了！你走路怎么没声啊？那既然物证找到了，你跟我们回局里录个口杠吧。不去。你要去哪儿？吴队给了我48小时，现在才过去不到4个小时，我还有别的事要做。什么事比回警局结案更重要？我的猫丢了，我要去找我的猫。煤球，煤球，出来！行啊，煤球，才半天功夫，就在这庄园里收篇小弟啦。那当然，本喵的魅力是跨越物种的。拜见大姐大，大姐大！说正事，你们一直在这庄园里活动，死者这几天都接触过什么人？有没有什么异常？他脾气可差了，昨天还用杯子砸我，我看他一直在打电话，好像在跟人要钱。你呢？你住的笼子就在死者房间阳台的正下方，案发的时候，也就是今晚8点左右，你有没有看到谁爬进他的房间？没人进房间，没人进房间！死瞎子，自己抹脖子！你说什么？你确定今晚没有任何人进过那个房间？没人，一只鸟都没有，他自己划的，自己划的。没人进房间，门窗又是从里面反锁的。没人进房间，门窗又是从里面反锁的。难道他是自杀？这怎么可能？自己划的，一个即将会情人的渣男，怎么可能突然在密室里用极其残忍的手法自杀？除非……煤球，警方虽然取了证，但肯定有遗漏的死角，你得再进去一趟。你让本猫去钻案发现场，那可是有命案的地方，晦气得很。2个枪鱼罐头可打发不了我。1整箱，外加1个月的冻干，重点查看警方不容易注意到的高处，比如通风口。成交，本喵去就回。喵的，这什么味道？好呛啊！
铲屎的，你自己看，空调通风洞里有这种奇怪的灰，呛死本喵了。置换神经毒素。我明白了，赵凯确实是自杀的，但他是在极度恐惧的幻觉中不受控制地划开了自己的脖子。凶手根本不需要进入房间，只要把这种高浓度的致幻剂从外部排风总管道或者通风口注入，就能杀人于无形。这也是为什么门窗完好无损，且没有外人进入痕迹的原因。但是能精准把控通风管道走向，并且恰好在这个时间点动手，那个人很可能非常了解我和夏夏的行程。会是谁呢？夏夏，喝点热牛奶吧。警方那边还在排查线索，你别太伤心了，伤了身体。芊芊，我真傻，我真的太傻了。我一心一意想跟他结婚，结果他居然是个彻头彻尾的渣男。如果不是昨晚你打算去帮我查他，我还被他蒙在鼓里。知人知面不知心，你能看清他的真面目，也算及时止损。从昨晚到现在，我一闭上眼就是那些噩梦，头疼的快要爆炸。夏夏，这是什么？我最近睡眠差，专门找调香师给我调制的安神香。青青，还好有你在我身边，不然我真不知道该怎么撑过去。喵的，铲屎的，别让他碰你！这女人指甲缝里，还有她手上这股用浓烈沉香掩盖的味道，跟昨晚通风灯里那堆呛死本喵的紫色毒香灰烬一模一样。那种毒香是夏夏放的。人类的感情真是脆弱又虚伪，看你这副丢了魂的样子，本喵连吃罐头的心情都没了。煤球，我真的不敢相信，夏夏是我最好的朋友，我们认识快10年了。如果他是因为发现赵凯出轨一时冲动，或者因爱生恨杀了他，我虽然震惊，但还能理解。可是他为什么要陷害我？你们人类有句话叫知人知面不知心，谁知道他心里藏着什么陈年老鼠屎？喂，陆队。苏晴，你现在在哪儿？在山庄我的客房里。案子有进展了吗？后山挖出来的雨衣和作案工具上，凶手处理得很干净，没有提取到任何有价值的指纹和 DNA。虽然证实了凶手是利用机关悬吊制造的密室，但目前依然无法锁定嫌疑人。距离吴队给你的48小时期限只剩不到20个小时了。如果你不能拿出指向真凶的确凿证据，按照程序，警方必须对你进行正式拘留。你自己做好心理准备。谢谢你，陆队。不行，苏晴，现在不是念及旧情伤春悲秋的时候，再找不到证据，你就要被冤死了。做贼心虚，极度恐惧，产生幻觉。大仙饶命！没球，干嘛用这种眼神看着本喵？你说人做了亏心事，是不是都怕鬼啊？赵凯，你别来找我，你别来找我！是你活该，这个花心恶心的渣男！你以为我不知道吗？你第一次看到我和苏晴的合照，你的眼神就变了。你跟我在一起，根本就是为了接近他。凭什么？这么多年了，从小到大，只要是我看上的男生，最后都会喜欢上苏晴。他永远高高在上，永远那么理智，那么完美，而我只能当他的陪衬。我受够了，所以我才要杀了你。我
把毒箱放在通风口，再利用他的好奇心，让他自己走进你的房间。只要你死了，他成了杀人犯，我看他以后还怎么清高。你刚才说的话，我已经全部录音了。录吧，随便你。反正从我知道你开始怀疑我的那一刻起，我就知道自己完了。苏晴，你是不是觉得你特别伟大，特别委屈？我告诉你，我早就受够了你这副悲天悯人的清高样。凭什么所有的光环都是你？我一直以为我们是最好的朋友，我从未想过，你心里竟然是这样看我的。滚吧，你现在证据确凿，我也逃不掉，让我一个人待着。明天一早我会去自首。夏夏，我最后问你一个问题：机关密室，精准的毒香配比，这一切真的是你自己想出来的吗？有没有人蛊惑你？我之前收到过一封匿名邮件，里面详细写了利用机关和毒香杀人的手法，还附带了山庄后山的图纸。至于发件人是谁，我不知道。好，你好自为之。喂，陆队，证据拿到了，他全招了。你明天早上带人来山庄吧。怎么会？昨晚他明明说今天会去自首的。喵，这个蠢女人虽然很坏，但苏晴现在一定很难过。本喵要不要去蹭蹭她？小王，封锁现场，叫法医过来。苏晴，你现在情绪不稳定，又是案件相关人，先出去。陆队，是一封遗书。我受够了这无休止的嫉妒。赵凯是我杀的，我陷害了苏晴，我对不起他，我选择用这种方式解脱。看来是畏罪自杀。不可能，绝不可能是自杀！苏晴，我知道你很难接受闺蜜离世，但现场的证据、遗书、空药瓶，而且门窗也是从里面反锁的。昨晚她向你坦白后，心理防线崩溃，选择走极端也是合理的。陆队，他昨晚还告诉我，他是收到了一封匿名邮件才学会的杀人手法，那个发邮件的人才是真正的幕后黑手，这绝对是灭口！匿名邮件？你昨晚怎么没在电话里说？经过法医初步判定和现场痕迹比对，夏夏死于过量服用安眠药引发的呼吸衰竭。遗书上的指纹和字迹均证实是夏夏本人的，没有发现第二人强行灌药或者搏斗的痕迹。陆队，那这案子是不是可以结案了？夏夏出于嫉妒杀害赵凯，事情败露后留下遗书，畏罪自杀，动机、证据链都合上了。关于苏晴提到的匿名邮件，技术科查了夏夏的手机和电脑吗？查过了，夏夏的电子设备里干干净净，近期没有任何可疑邮件接收的记录，甚至连类似草稿都没有。可能是被他自己提前删除了，也可能只是他为了减轻罪由暴躁的谎言。既然没有实质证据支撑存在第三人，根据现有证据，准备结案报告吧。苏小姐，这是死者林夏随身的私人物品，案子已经结了，家属那边委托你来代取，都在这里了，签字吧。
谢谢。喝点吧，你脸色很差。苏晴，办案要讲究证据链，现在的证据指向就是畏罪自杀，但是我私人并不相信这种完美的巧合。所以你……我不能违规操作，但灵下的遗物你拿回去后，如果是从别的角度发现了什么新东西，随时联系我。我明白，谢谢你。煤球，别闹！等等，这是什么？本喵厉害吧？这不是普通的纸，像是某种化学测试用的显色试纸。夏夏的口袋缝隙里怎么会藏着这种东西？那个臭男人不也是因为这种奇奇怪怪味道的东西死的吗？你简直是个破案天才！喵，是障眼法。凶手故意暴露破绽，让我们以为手法是熏香和夏夏手里的安神香，反而掩盖了真实的凶器。出任务了，芝芝，你快点去找找你的兄弟们，分别去之前网红的家里和栓庄赵凯的房间，找找有没有这样的试纸，给我带回来。我猜的果然没错，没有匹配件，常规的毒药、安眠药成分都不是。这种分子结构，一种能瞬间引发强烈幻觉、摧毁人心理防线的罕见神经致幻剂。不仅是配方，连提纯的手法都一模一样。这种致幻剂的合成难度极高，需要顶级的实验室设备和极其深厚的物理学知识。当年师傅查到了某个非法的实验，结果被灭口。师傅，我终于找到线索了。陆队，我找到新证据了。这不仅仅是夏夏的案子，这是一场跨越了3年的连环谋杀。你在哪儿？我马上过来。跟我来。你家里怎么会有这些？你到底是什么人？对不起，陆队，我骗了你。我曾经是一名法医。前法医？那为什么？当年我跟着师傅跟进一桩非法药物实验案，因为我年轻气盛，急功近利，没有等支援就贸然行动，打草惊蛇。师傅为了掩护我撤退，被凶手杀害，当场死亡。是我害死了师傅，案子成了悬案。我过不了自己心里那关，只能引咎辞职。直到今天，我发现了这几起案件现场残留的化学物质，和当年师傅车祸现场提取到的是同一种新型神经致幻剂。所以幕后黑手和当年杀害你师傅的是同一个人。对，我推断这个人是个懂法医、读医学和心理学的医学狂人。哦，对了，之前我收到一个匿名快递，里面是我师傅的工牌。这是幕后黑手赤裸裸的挑衅。苏晴，过去的错误不能困你一辈子。现在我们抓到他的狐狸尾巴了，我立刻回治安署申请秘密立案，针对全市具备高级制药实验室和相关背景的人员进行全程排查。你要小心。你也是，待在家里别乱跑。煤球，乖，让开！我这次去的地方很危险，那个人是个疯子，我不能带你们去。本喵才不是担心你，是觉得你太笨，根本抓不到坏人。哼！芝芝，晴姐，我也要去。你们
真拿你们没办法。门窗从内部反锁，空调通风孔没有毒物残留，确实是个完美的密室。这红酒里除了酒精，没有那个坏蛋药水的味道。案发后，法医对酒水残留做过检测，确实没有致幻剂，凶手没有把毒下在食物里。晴姐，那上面有风，还有好刺鼻的味道。那里只是个中央空调的辅助回风口，案发后警方勘查过，过滤网上是干净的。不是管道，是这个铁壳子里面。原来如此，抛弃了传统通风口，而是利用定时雾化器将致幻剂直接喷洒在房顶。由于气数波比重问题，毒物会均匀下沉，被下吸入后，残余气体很快就会排掉，不会在空调网上留下挥发痕迹。看这里，还有拉扯的痕迹，钓鱼线摩擦留下的微痕。凶手是在房间外，通过阳台门缝用极细的钓鱼线反向拉动了插销，制造了密室反锁的手法，非常熟悉。我好像知道这个疯子是谁了。你怎么又偷溜进来了？爸，你先别赶我走。你看看我的新研究成果，这一定是整个医学界突破性的进展。只要将神经毒素进行高频超声波雾化，不仅能绕开传统的消化道和血液检测，还能在短时间内挥发殆尽。对于那些该死的人，这就是上天降下的神法，而且是无痕的神法。医学知识不是让你用来琢磨怎么害人的，算我当年瞎了眼，领养了你这么个混账东西。你和学校的教授一样，都是一群不懂得欣赏艺术的庸才。总有一天，我会证明我的理论才是最完美的。苏晴，我这边有重大突破了。查到了什么？我调取了全市范围内具备高级制药资质的实验室流水，以及黑市上近期受管制化学原料的交易记录。就在刚才，我们顺藤摸瓜，锁定了一个大量采购合成神经致幻剂前置原料的买家。买家是谁？资料显示，这个人叫陈月。最关键的是，他的资料显示他是你师父的养子。陈月，果然是他，真的是他。苏晴，你在听吗？你现在绝对不要轻举妄动。陈月极度危险，而且具备极强的反侦查能力。你知道他可能会藏在什么地方吗？我知道，他当年因为性格孤僻，经常在城郊废弃的化工厂附近租用地下室搞私下实验。如果是他要合成这种复杂的致幻剂，一定需要极其庞大且隐蔽的空间，普通的民房根本做不到。城郊废弃化工厂，好，我马上带队过去。苏晴，你乖乖待在你的公寓里，把门锁好。这件事情交给我。让我躲在家里？哼，这可是杀了我师父，害死我10年闺蜜的凶手。陈月，你欠我的血债，是时候清算了。煤球，芝芝，我们走，去会会这个老熟人。本喵终于要大显身手了，让这个玩毒药的四眼见识见识什么是真正的暗夜杀手。陈月长期在这里进行毒气实验，废气和废水不可避免的会泄漏。经过3年的适者生存，这里的原生动物不但没有死，反而……又来个不怕死的，不够劲儿，不够劲儿！我们要吸高浓度的，我们要去核心通风管。天助我也！各位本地的大哥，打扰一下，是觉得外围的毒气
已经满足不了你们了。嘎，你能听懂我们说话？老子在这儿吸了3年的仙气，肺灵量都变大了。现在这外围排出来的2手废气，跟兑了水似的，没意思。我知道，陈月今晚刚调配了一批最高纯度的新型致幻剂，全都藏在中央控制室里。但是那家伙太抠门了，把通风管的排气阀门全给堵死了，只在有人闯入时才会喷射毒气陷阱。嘎！难怪今晚空气这么清新，这个自私的两脚兽，独吞好货。不如我们合作。你们对这里的管道最熟悉，并且不怕毒气。你们帮我从狭窄的通风系统潜进去，把那些连接毒气陷阱的电子阀门和排线全部咬断。只要陷阱被破坏，主控室的压力阀就会爆开，到时候最高纯度的新鲜毒气就会全部泄露出来，够你们吸个痛快。干了！咬断电线，我们要吸纯的！兄弟们，抄家伙，顺着冷凝管爬进去。陈月，你完蛋了！各位大哥，我还有件事想拜托你们。嘎！你帮我们进来，我们最讲义气了。说吧。里面的人狡猾得很，咱们兵分2路，你带一半兄弟跟我进去，贴身对付他；另一半兄弟去这化工厂的地下室和废墟里，把那些平时跟你们抢地盘的变异蜘蛛、毒蛇、蜈蚣全给我摇过来。嘎！叫那些丑八怪干嘛？陈月不是喜欢搞生化武器吗？我们就给他来个生化动物园大派对，告诉那些蜘蛛毒蛇，今晚主控室里有免费的高纯度致幻剂可以吸，先到先得。好主意，摇虫吸干它！陈月，你给我等着！老大，晴姐进去好久了，会不会有危险啊？那个变态助理会不会把晴姐做成标本？闭上你的乌鸦嘴！祸害1000年，那个女人精着呢。嘎！外面的兄弟听着，里面的大姐大发话了，今晚要强攻。是晴姐，晴姐需要我们。喵！终于轮到本喵出场了。下水道总工会听令，全军出击！苏晴，竟然是你！你果然没让我失望，来得比预想的快。让你失望了，你那些不入流的陷阱早就瘫痪了。陈月，3年前你害死师傅，今天你的死期到了。大言不惭，哼！你以为戴个破面具就能防得住我的最高杰作吗？只要我按下这个按钮，这间屋子里的气压会瞬间突破面具的过滤极限，你会和那些低贱的生物一起死在这儿。希望你去了那边可以告诉张建国，作为他的养子，我没让他失望。死四眼，吃老子一爪！啊！什么怪物！
些恶心的虫子是从哪里来的？陈月，你不是一直把这些生物当作你毒气实验的消耗品吗？你不是自诩为掌控生死的神吗？现在好好看看被你创造出来的怪物来找你索命了。芝芝，等等，停下！不能堵死门窗，晴姐还在里面。如果毒气泄露的太多，就算有防毒面具也会有危险的。我们需要新鲜空气。喵的，你这笨老鼠总算聪明一回。下水道工程队听令，立刻转移目标，去楼顶和墙皮外侧，把那些被生锈铁皮和防水布堵死的大型工业排风扇全部咬开。我们要给晴姐造一个超级通风口。明白。猫狗天风队注意，那个四眼田鸡狡猾得很，肯定有秘密逃生通道，把化工厂所有的后门、地下排水管、废弃通风井全给本喵盯死了。交给我们！不，我的心血！你的神作只能留在地狱里，束手就擒吧！想抓我？做梦！跑？我看你能跑到哪儿去？只要从这里进入主干道，谁也找不到。此路不通。怪物，都是怪物！喵，回去吧你。你精心设计的每一个出口，都有我的朋友在等你。陈月，游戏结束了。遮住，别动！你赢了，苏晴，你赢了！师父对你这么好，你怎么忍心对他做这种事？对我好，不灭我的天赋算对我好吗？你和他一样，自以为是狂妄，早晚有一天会付出代价的。拦住他！喵，你让本喵刮目相看。请减微微舞。煤球，芝芝，刚刚陈月吞药后说了一句话，他说
以为你真的赢了吗？游戏正式开始。嘎，游戏正式开始！喵！哪里来的臭鸟？哼，一身下水道的死老鼠味，竟然敢在这儿装神弄鬼！吱，好可怕的鸟，它的眼睛……闭嘴，蠢老鼠！它要是敢下来，本喵就把它拔成无毛鸡！你说的游戏开始是什么意思？陈月不是幕后黑手吗？嘎嘎嘎！陈月，那个自命不凡的蠢货，不过是那位大人推出来吸引你们注意力的气组罢了。嘎！那位大人，你们的组织到底在谋划什么？当年为什么要害死我师父？嘎，你师父该死，他自作聪明。他以为他能把那个秘密带进坟墓，嘎嘎哈哈哈！他的解剖刀下藏着组织最核心的生化实验编码。那位大人说了，东西一天没拿到，游戏就一天不会结束。嘎！解剖刀，核心编码，师傅。别查了，快走！师傅当年的那把刀，嘎！看好你的猎物，死人有时候比活人更危险。嘎！喵的，别跑！给本喵下来单挑！算他跑得快，不然今晚就吃炭烤乌鸦。这吓死鼠了！晴姐，她刚才说死人比活人更危险，是什么意思啊？苏晴。陆队，陈月是吞服剧毒身亡的。按理说毒素已经破坏了中枢神经，但他现在的肌肉僵硬程度完全不符合常理。不要掉以轻心，这个疯子生前不知道往自己身体里注射了多少生化药剂，立刻是开始提取胃溶物和血液样本。是陆队。陆队，这是什么鬼东西？他的血怎么是绿色的？别碰那液体，退后！陆队，停电了，备用电源怎么没启动？冷静，靠墙站好。诈尸了！闪开！好疼，好疼！
是绿色的，他抓伤了小李，小李中毒了，不要过来，立刻封锁法医中心。陆正，芝芝，立刻通知你所有的下水道兄弟，把法医中心周围所有的排水管道全部切断堵死，绝对不能让任何一滴绿色的毒血流入城市地下水系统。保证完成任务。梅珠，上车，我们去警局停尸房。我的下水道兄弟们已经把法医室下面的通风管道全咬死了，绝对没有气体能漏出去。干得好！该死，内部触发了最高级别的生化封锁，从外面打不开。这种破铁皮还想挡住本喵？看我的！啊！煤球，干得漂亮！跟紧我。苏晴，我不是让你别过来吗？出去！他身上有剧毒。我管他是什么东西！死四眼，吃本喵一记无影爪！陆征，他不是诈尸，是高浓度致幻剂引发的终极神经反作用。他的大脑已经脑死亡，但脊髓和运动神经被药物强行激活，处于极度的假死癫狂状态。怎么才能让他停下？切断他的神经反射柱，攻击他的第三颈椎，还有他的膝盖后方。明白。就是现在，颈后3寸。这绿色的血液对劲，浓度太高了，皮下组织有异常隆起。微型炸弹，比炸弹更可怕。这是高压气移促释放装置。陈月这个疯子，他死前吞下的不是毒药，而是突发器。他把自己的身体当成了容器，利用假死状态躲过安检，进入法医中心。一旦倒计时计灵会怎么样？胶囊会修梁爆炸，他体内所有被致幻剂浸透的绿色血液和紫色毒液会瞬间雾化。这里的排风系统虽然被老鼠毒死了，但这种高度的神经毒气，整个市局大楼的人会陷入互相残杀的疯狂幻觉中。指挥中心，法医中心发现生化炸弹，立刻疏散整栋大楼。重复，立刻疏散。不行，胶囊和他的大动脉神经血管绑死在一起，一旦强行剥离或者切断血管，就会立刻引爆。苏晴，你带小李先走。你说什么胡话？我是法医，这里只有我懂神经解剖，我不能走，来不及了，压力太大，毒气开始泄漏了。你干什么？闭嘴，呼吸。陆征，
你疯了！你的手会废掉的，毒气会顺着你的皮肤渗透进去。苏晴，走啊！不，致幻气术姬的主要成分是脂溶性生物碱，只要能改变它的 pH 值，让它发生焦化反应，就能破坏它的毒性结构。芝芝，停尸房的备用负压排气管在解剖台正下方，让你的人把管道接口咬穿，直接连通下水道。快！陆征，倒计时最后3秒，你把手松开。好。苏晴，你醒了，感觉怎么样？有没有头晕？视力正常吗？我没事，死不了。奇怪，谁的车？林姨，苏晴，上车，我们聊聊。昨晚法医中心的事情，陆整已经写了简报。你们擅自行动，险些酿成大祸。但好在，你们逼出了陈月最后的底牌，也给我们争取了最宝贵的时间。林局，您的意思是，周宗良，也就是一直给陈月出资的海外慈善家，落网了。周宗良？这段时间我也一直在暗中调查，发现陈月背后一直有个为他出资的人。顺藤摸瓜就找到了这个周宗良，他打算今早直接从私人码头偷渡出境。昨晚你们在停尸房拼命的时候，我亲自带了突击队，在码头仓库把他截住了。人赃并获，整整2级箱的新型神经毒素半成品，还有他的洗钱本，还有他的以前账本，全扣下了。喵，铲屎的，他袖口有很重的雪茄和防腐剂的味道。芝芝昨晚在井盖闻到的就是这个味儿。林姨，昨晚您一直在码头仓库？是啊，那老狐狸狡猾得很，把毒素藏在走私的标本里，整个仓库都是刺鼻的福尔马林和防腐剂味道。为了盯紧现场的证物，我1晚上没合眼，在那儿抽了半包雪茄提神。原来芝芝昨晚在法医中心外围井埂下闻到的味道，是林局长在突击前亲自带人暗中排查下水毒气泄漏口留下的。他为了确保我们的安全，做了这么多。林姨，谢谢您。别急着谢，周宗良虽然抓了，但他嘴很硬。我们在他随身的保险箱里发现了一个奇怪的凹槽，形状和当年你师傅张建国留下的那把解剖刀一模一样。我师傅的解剖刀？因为这个凹槽的存在，我心里有一个很大胆的假设：你师傅张建国当年可能和周宗良背后的生化组织有着某种极深的关联，甚至他本身就接触过那个组织的核心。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林姨，我师傅是什么样的人，您最清楚。他一生正直，把法医当作信仰，他绝不可能去触碰任何不法行为，更不可能和这种丧心病狂的组织同流合污。你先别激动，听我把话说完。我和老张共事了那么多年，我当然相信他的为人，我绝不认为他会做违法的事。那您刚才的意思是？我的意思是，老张当年
很可能早就察觉到了周宗良这个集团的端倪。他一直在暗中孤身一人调查他们。那把解剖刀不仅是证据，更是他留给后来人的线索。周宗良虽然落网了，但我总觉得这个集团背后还隐藏着更庞大、更深不可测的阴谋。师父，您当年到底一个人背负了多少东西？资料都带齐了，都准备好了。虽然幕后可能还有更深的阴谋，但陈月死了，周宗良落网，师父当年追查的案件终于撕开了一个巨大的突破口，我终于为师父报仇了。不管怎么说，陈月案和毒剂案算是暂时结案了。这段时间你受苦了，这是我应该做的。案子结了，你的心结也该放下了。我最后问你一次，考虑好了没有？局里的法医室一直给你留着位置，要不要重新穿上治安署的制服，回到法医的岗位上来？我真的还能回来吗？我来看看猫。算你小子懂事，本喵今天勉强批准你进门。看猫就看猫，带这么多东西干嘛？除了牛肉，我还带了这个，邻居让我带给你的。苏晴，回来吧，法医室的大家还有我都在等你。好。喂，邻居。苏晴，周宗良在押送去省厅最高级别监狱的路上，一直很安静。但是押送人员汇报，他临走前，在审讯桌上用手指蘸着杯子里的水，写了几个字。写了什么？写了你师父张建国的名字。旁边还画了一个箭头，指向了你的名字。奇怪，平时院子里那些麻雀和树上的蝉怎么完全消失了？喵！老大，天黑了！嘎，小晴啊，你表现得很好，没让师父失望。我们很快就会见面的，小晴。恭喜各位老师杀青！听说我们剧组有3位演技炸裂的非人类大咖，先和观众打个招呼吧。大家好，我是演艺圈唯一的吸血实力派胖蚊子。别问我为什么这么胖，问就是剧组伙食太好，直接把我喂成了红灯笼。哼，字正米圆。绝不假唱，我是剧组的正义担当兼首席吃瓜官，专门负责用人类听不懂的国骂来制裁渣男。大家好，我是胖焕红，我的戏份主要是吃，还有在现场给鸟哥当捧哏，只要管饱，什么戏我都能接。听说3位在剧里都是推动剧情的关键借情报员，能聊聊你们最高光的一场戏吗？那必须是第6、第7集。女主为了抓凶手，竟然在绿化带卖肉，无赏献血来吊我。我当时一边吐槽他这外卖送的及时，一边顺手把凶手爬阳台的线索送给他了。没有我，这剧第7集就大结局了。33集，温泉山庄，那个叫赵凯的渣男精英，一边挽着傻白甜，前一天晚上还在假山后面啃另一个女人。呸呸呸！气得我当场开麦。呸呸呸！哼，人类的感情真复杂。还是我们鸟类纯洁。对，鸟哥说的对，那场戏我也在。赵凯昨晚在假山后面亲热，
正好被我撞见，饿混的我手里的汉堡当场就不香了，而且我还爆了个大冷门。他当晚还要去见另一个梁教授。和能够听到动物心声的女主苏晴对戏有什么特别的感受吗？太可怕了！我当时以为他听不懂，结果他突然直勾勾地盯着我，吓得我汉堡都掉了。那个母梁教授会读心术啊！体验就是千万别在懂兽语的女主面前打饱嗝，不然你昨天吸了谁的血，血是什么温度，全得他套话套得一干二净。挺好的，至少全剧组只有他能欣赏我高雅的语言艺术。最后用一句话为我们的短剧打个扣吧：悬疑下饭，反转不断，来看我怎么用一肚子血换一个真相。看美女法英在线听心，手撕人渣，不看我陪你们。还有我，带好零食一起追剧。欢迎来到动物专访，今天嘉宾见证2起命案的仓鼠芝芝打个招呼。大家好，我是鼠界第一破案功臣芝芝，差点沦为黑猫夜宵的英雄鼠。明明当晚吓得浑身发抖，眼泪蹭我一身毛。那是应激反应，不是害怕。案发当晚，你第一个撞见杀人现场，当时什么感受？我本来偷饼干，一脚踩黏糊糊液体，以为是甜品，闪电一亮，直接看见凶杀，我扭头就跑，转头撞上煤球，鼠魂都快吓没了。抓耗子是猫的本职，要不是罐头，你当场就没了。后来你召集老鼠大军啃门锁查案，辛苦吗？太苦了，几十只老鼠轮流啃木门，门牙都磨短，最后只分一包薯片。我磨了好久才要来奶酪当补偿。一群耗子为零食卖命，格局太小。你还好意思说？晴姐拿你珍藏罐头喂流浪狗，你在家挠沙发撒泼，小气鬼。办案最崩溃的一次是什么？钻排风扇掏腐肉 U 盘，那臭味熏得我3天吃不下东西。还有汽修厂围堵杀手，我躲口袋里，看见匕首下的瓜子全啃碎。后来温泉山庄赵凯被杀案，你听煤球说了全过程，有什么感想？人类太可怕了，10年闺蜜，嫉妒心作祟下毒害人，还要陷害晴姐，心眼比下水道坏老鼠还阴暗。还好有我们小动物帮忙取证，不然晴姐就要被冤枉坐牢了。还好我没去山庄，那种致幻毒香，闻一下我直接昏迷。纯粹胆小找借口。我这是战略性避险，以后再有案子，还愿意帮忙吗？愿意，但要3个条件：无限奶酪，煤球不准欺负我，不准安排钻臭管道。全部同意，和观众说结束语吧。各位梁教授，小动物能看穿所有秘密，记得多投喂零食。别像他，一点零食就被收买。总比某些只会蹭罐头的傲娇猫强。欢迎来到映后采访，今天请到的第一位是我们的主角煤球舞，仍让我们这句话立誓全学之动，才可回忆。煤球先生，咱们的故事已经结束了，为什么你们还要来接受采访呢？嘿嘿，因为我们在水剧情呀。因为我热爱表演，热爱艺术。那您觉得在您生命中对你最重要的东西是什么？是主人，是艺术，还是梦想？是猫罐罐。故事里看到您全程跟着苏晴闯案发现场拼杀手拆毒气陷阱，嘴上天天骂铲屎的蠢，次次都冲在最前面，就不承认自己是担心他吗？担心？本喵高贵的血统里就没这2个字儿。主要是他太蠢了，连个罐头都开不利索。没本喵罩着，早被那个4眼疯子做成标本了。大半夜，苏晴突然蹲在泥土地里跟你们搭话，还温柔摸土土，你们第一反应是什么？这次你都要做到，你们第一份是什么？没被这个撸蚯蚓的人类吓到吗？一开始吓了一跳的，以为又是踩扁我们3姨的大脚怪，但是姐姐身上有香香的青草味，说话轻轻的，还不踩我们的小土窝，我们还以为是来送营养土零食的好人类呢。那案子结束之后，
苏晴有没有给你们发福利？现在日子过得怎么样？姐姐超好人的，给我们住的那片草地撒了超级多营养土，还浇了甜甜的发酵水。现在我们那块地是全小区蚯蚓的豪宅区，好多远房亲戚都搬过来蹭住啦。我们现在每天都能晒到暖暖的太阳。带着兄弟们叼着粉色芭比塑料袋冲警局送证据那幕，至今都是名场面。当时冲上视觉局台阶的时候，心里慌不慌？慌！我们狗帮什么大场面没见过？不就是个警局吗？我们天天在门口捡火腿肠。就是那个粉色袋子实在太丢狗了。荧光粉还带蕾丝边，传出去我们狗帮还怎么在道上混？苏晴选袋子的审美真的堪忧。Hello， 大家好，主持人好，我是苏晴，很高兴认识各位。到这里，相信大家都很了解我了吧？苏女士您好，很多观众都好奇，您已经离开岗位3年了，这次是怎么决定重新参与到这起事件里的？一开始呢，其实是意外，我住在案发公寓隔壁，碰巧撞见了第一起案子的异常，也算半个目击者。后来陆征找到我，说实话我犹豫过，3年前的事儿给我留了很大的心结，但查着查着我发现，这起案子和我师父当年的牺牲息息相关，于公是我的本能刻在骨子里，于私我必须给师父一个交代，所以就留下来了。过程里您多次找到关键突破口，有没有哪个瞬间让您觉得最难忘？应该是废弃化工厂那次吧。当时现场地形复杂，毒气陷阱藏得很隐蔽，常规勘察很难快速定位。好在我身边有不少特殊的小帮手，靠他们对环境的敏感，我们很快拆穿了陈月的布局，也摸到了3年前的核心线索。那一刻我觉得所有的冒险都值得。听说您已经收到了复职邀请，接下来有什么打算？我会回去。对我来说，这从来不是一份工作，是我师父的信仰，也是我想守住的底线。以后我会继续站在真相这边，让每一份恶行都无处遁形。陆先生您好，这次事件嫌疑人反侦查能力极高，还牵扯到3年前的旧案，过程中您觉得最棘手的部分是什么？最棘手的是初期的完美密室假象，凶手用神经致幻剂作案，现场没有传统的痕迹，而且对手布局很深，从网红案到山庄案，每一步都在刻意引导我们的判断，加上背后牵扯到3年前的旧案，我们既要追新案，又要翻旧案，压力确实很大。整个办案过程中，您和苏晴女士有大量配合，您怎么评价这位搭档？苏晴是我见过专业能力顶尖的人，她的观察力、逻辑推演能力都极强，很多我们忽略的微观痕迹，她总能第一时间捕捉到。更难得的是她的韧性，哪怕要直面3年前的创伤，她也从来没退缩过。能赢回她，是我们整个队伍的幸运。最后您有什么想对观众说的吗？我想告诉大家，这个世界上从来没有完美犯罪，只要有人犯下恶行，就一定会留下痕迹。我们的职责就是挖出真相，守住底线。